年到头亲啊，长寿身中无辜。古时光我一口不尽，念弥陀啊念弥陀。小人发明，因为屋里穷，从小就有父母送进这大勇报时，出家做和尚。师父出去用油，还没有回来，暂且要我当家。今早兵部尚师傅查交集要来烧香，来人吩咐不许害人失地，再有差错定要从严辞了。我这个张头眼睛一撒了撒，走了此地，等儿小姐到来。细细做娘别了啊！小师傅醒来，小师傅醒来。哎呀，小姐，不知小姐讲话啊？哪里来的什么小姐呀？原来是位相公，相公欢乐何事？小师傅，小生乃是宋家家女，齐文秀。慕名前来随喜，为老师傅带路啊！相公，侬来得真不巧了。此话怎讲？今早兵部尚师傅查交集要来烧香，来人吩咐不许害人失体啊！小师傅，小生既来随喜，哪有不娘人做娘之理
相公，不是小人不可，甚至差夫3三官高，不许汉人出界呀！啊，这位小师傅，这大勇方士乃至差夫寺庙，还是不放俗套。这当然是不放俗套喽。早啊，既如此，那为我不娘在做娘之礼呀！这啊，小师傅，小生乃是远道而来，我不为耽搁太久，一会儿就走的呀。他不叫的高。就能叫我那个外外争气势仗着越动了，就叫我那个外外。好，表示我看你是出杀机，不走就是了。妈，侬现在不能出来，农家一嘴，小气一刀，那两家头对头旁着了。侬叫我让那个外外。这师傅。原来，小哥，侬把这补上人先走一走吧。哎，不，哎，小师傅，哎呀，小师傅，哎，小师傅，小猪不对，侬千万不能出来啊！他们知道，长虫，结果。我是小弟身边的兰香。原来是兰香大姐。小弟快来。少侠来
小闺的，我还有什么大事？这件大事只有我人想来代理做保，才能说得清来讲得明。有道是心不诚不不灵。哎，小姐，来，你听我跪下，听小丫头的语地做保。去配工凑个话吧呀！我一有把你撞到了，真是尴尬。小姐，算了，你去少量我这一招吧。我们还要去玩你，去个轻易少会。向大姐，常言道，一不当皇旁，二不当和尚，侬为啥当我和尚呢？当你和他当和尚，今日我家小姐在此景象，夫人在3天之间一定能办到，否则还能问津。你为什么放他进来偷走我家小姐？哎呀，大姐呀，此事与小师傅无关，只有小生一人担待。小生乃是莫名前来见笑，不以小姐前来随喜，我并非有意藏人，望大姐要见谅。那不听你为了你的嘴？大姐你想他去前来发地随喜，并非有意藏人，你就放了他吧。这次都经小姐了。小姐，看相，我们为夫去吧。下孙实在不是已经说完小姐，怎么又会失落在此啊？哎呀，带我去追完小姐去呀！
相公，侬急急忙忙你要到哪里去？小师傅，你快！小姐的枕下损失落在此，我去送水去呀。我明明看见一碗不小起来，怎么又有一把？哎，小师傅，你看，这锁子上面有个长而有三字，可是小姐的芳名啊！哎，小姐的名字倒是叫苍兰英。耶，这桩事体倒奇怪了，这不孙子好像上次眼睛老子听了侬。哎呀，我也不知啊，莫非是落花有意吗？小生告辞了。记不得个。哎呀，我要送水去呀。记不得个。哎呀，小生。我不是相公，他唱烧皮，铺上肚皮，我必有插曲呀！我既然懂得规矩，这为啥我大相公要弄朝东，弄偏要朝西？我要弄当官，弄偏去摸街。朝外不管，既然不管，这为啥大相公要把相？弄恰要我做功课，做功课。我堂堂的大相公，倒还要听侬个死动啊！去！这是老夫人要你喊去教功课啊！托，又是一个托，弄得是突然的呀！这个功课还要我大相公亲自来动手，这是老规矩，侬等我去做。长啊！大
得侬来，还一个圈，做啥？侬等到个圈里来，进来。哈哈哈！告诉侬，大乡跟出去就行啊，这功课侬等我做，回来我问侬要卷啊！我告诉老夫人，侬听见吗？侬哈哈哈哈！回来我问侬要卷。男人的很好去把想起来。家女不足高丝高，三七谈谁家财是否早已为今夫能见小贼脸，关用来恰是关上根犯错，自己落叶女先走，为自我。后人是女把他将我挖在圈内，自己倒一去不回。待我到花园之中找到了他，再做道理哟。大家公，我们再到前面去问。无心愿望，既然小姐无心愿问，这里面的真相公不帮上来，谢谢。倒也是的。
小姐，我去把药金讨来，你弹上一唱。父心里言，我去也罢。那么我去把几本起来，你在家其中。父心一急。小姐，我来讲个笑话，你听好不好？又要不说些什么呢？不是不说，都是事实。昨天小姐批给了相公的文章，我拿去送完夫人。老夫人啊，是越看越欢喜，越看越得意。她就立即点起香烛，叫每天天地取经菩萨，生日多亏菩萨保佑，相公文亏心高照，文章就越做越好。这个月以来，个个的文章都是有气势。多亏小姐在庙里举着第三次香。这是那个新买来的小手童啊，也真有点道理。小姐，提起那个小手童啊，每天在地方告诉我一个小话呢。什么？他的每生人气还是自己写的。买了自己，得了银子吃食，要这银子何用？把他扔在湖里，看他这种自我介意的衰样子啊，真叫人好笑。王香，也许人家穷途落魄，腹内没生，你不可笑他。是。哎呀，闷你的很。小姐。兰香，你替我拿块手包来。
去了啊？谁相公？哎呀，我没生的男人。哎，他会不会在上边？陪我去看个明白。分明是贵重切记，倾吐周长。想这府中只有一位切记，不是来也有所红生，莫非小弟他就在这路上？落花有一丝颜色，哎呀，喜的是他又进来，我有。
家有今朝的一类，因此离开圣母王府的你，跟你曾相过，正好开心啊！啊！哎呀，又是年代又是病，我胖来胖去胖到你呀！叫我看了真头痛，我闭起眼睛，发传。这里贫富背后有一只香飞塔，嘿嘿，难道来打嘴？气氛一个太平安。大相公，叫我做啥？大相公来了，女郎。叫我做啥？大相公来了，女郎。做文章。相公，老爷今日派人送信来了。哦，还是经理向阿伯爹送宝贝回来了。老爷打来看信，要面见相公。跟侬头巾小花做啥？那大相公的文章，都被侬打断他了。大相公，请，晓得，请。哎，真是。好的，请。
是有精神，叫人爱惜，心相依。老天为何多造美？流水不美，流水不流水。神相顺啊，神相衰，弟子红尘。妻子谁？小姐她为高僧人好几回，催我新婚下楼台，我又不见你真相说，难道是今生听到掉下来？唉。哎，你这不是啊？怎么站在路中？哎呀，你不是小弟身边的来相大飞吗？是啊。呀！早知道的，到此事到方便，到底听啊！这个人好生面熟。好像在哪里见过似的。我是新买来的师徒嘛。啊，你就是那个事先卖身契的草？对，我真是草啊！哎呀，你手里拿的是什么？是一把藤香水。哎呀，真的我家小姐找的孙子夸卖我。你真知道这是你家小姐的孙子呢？你不看见这孙子上有插了你的名字吗？既说至此，就请大姐带路。带你到哪里去？孙子去面玩小姐呀。这姑们你放心，你把孙子给我，少点是少不了你的。我要面玩小姐，当面礼扫。切，你可知家规？你是一个书童，她是一位小姐，千金之体怎能经你？太不懂道理。大姐，这就是你的不是理。这孙子既说是你家小姐的，那就应该面玩小姐，常言道送文送到西天，万岁也万当年啊！看你自我这一点，哪有这么多的道理？就请大姐通报一声，就是我是得来送孙的，得来送孙的。对。小姐她凭空舌尖曾相说，想不到10岁的万事小茶爱，她有生得来风顺要面
得修正。一言为定。一言为定。那要请大姐成亲。那要看你自己的造化了。多谢大姐了，多谢大姐了，多谢兰香大姐了。你这个人啊，理真多。带我去见过小姐，见与不见，那要看你的运气了。下面什么？好。见小姐呀，曹爱怕
谢小姐。想，你叫他把神香水呈上来啊！你现在可以把神香水呈上小姐了。难道你真的不神圣？小你既是一把
就是草木人儿也归我，此类分明就连营。哎呀，女儿家终身大事须成熟，为为你俩此话算数，下红大革命继续。我若自己心为心，一定在把传说，好有比呀，看得到我与我强为我，大路出发大儿风，老女西山里，云山树不在怎么都随你到哪里去了？我哪里也没有去，我是在你好大的胆子！小姐。南乡远的草原路，送东风，吹开雾山来天空。南乡，你太放肆了！小姐，我放肆不放肆嘛？你才说错。小姐，你有三十之地，可是小姐在我亲自手中，你还有什么事需瞒着我的？南星，南星，他刚才所说的可是事实？这倒不难，他既是一方家园，不妨考他一考。哎呀，考他什么呢？叫他做一篇文章好吗？哎呀，文章太长了。哦，不免叫他作诗一首。啊，谁想讲，我家小姐要你作诗一首。在下我的两腿几次公举，恭恭敬敬往上抬。我已经原谅。小姐，是想保证起来。虽得我埋面孔难亲一小姐，这事做得好不好呀？好，好，哎，那么神怎么样？哎，小姐神怎么样？哎呀，小姐，你说话呀？你这不是话，我可不做管这个事了。好了好了，我家小姐答应了，答应了。主席，小姐，哦，不见南乡大兵了。那敌人你也可以走了。哦，大姐，总要请小姐结一个新婚才好。小姐，只应结个新婚才是。南乡，谁把他神像
亲，妈娘最好。好个好个。爷，那个晴天不热，把门关起来做啥啦？哎，来先开门来。啊，来了。你来拜见我。见过。微信啊，来，他来呀，来过来呀，呀，他两个人来做啥？母亲，女儿身体不舒服，爷爷的也有毛病。哎呀，妈娘，侬看妹妹的面孔凶凶，看起来是有毛病啦。哎呀，那个两个人养10几个来都对了。小伙，这有4年2个月，哪有把你死对的呢？那小弟，你俩的跟我你俩的配起来嘛，不就是把你死了吗？妹妹的笔记，有的一本分明是查案救护才的笔记，查案当我妹妹流浪来了。哎，大家哥，你可不要胡说啊！苏东不在书房门，便在厢房，只为来到小姐的闺房。那你不要玩笑喷人。阿亲，不要发讲。哎，妈娘，侬看。为生不对，休着好，恰似那个才算走的想，只相信里里外外修一修，看你们把查我哪里吵哪里吵。
计，你要保重了。相公回堂。莫非是相公有什么三大两顿不成？本人深是海夫人送信来，谢相公哪有什么消息？那什么事啊？事情们出在你的身上。出在你的身上？方才我去到楼下，听梅小姐几声，老夫人作主，已将你的终身怎么许配曹家了。本相失望当真，年跟太子对稳固，小人聘您去了。小姐。心思
心怎不见？哎呀，真气死人！长风吹拂上飞燕，寒门四海出不去。出去？自古到今哪有女儿家出得家去的？兰香，自古到今倒是有女儿家出得家去的，你可是花木兰开府送君？哎呀，那是女扮男装，女扮男装。兰香，女扮男装，事到如今，只有女扮男装这个办法了。事不宜迟，我说说真。
金扎江落平安落，为曹夫子进城。爱奉清法，我必女，与民似水，出生生，一路迎来金人上。西施一老天山，多少神老爷，前面2天歇息再走。好，上了年纪的人还不重心，歇歇再走也好。老爷，庭中有神手上，不用惊动。是。谁呀？这位师生不必惊慌，我才是绍兴。原来是位老先生，小生之相有礼了。不怪大，请问出门以后不断他的一人到所才此？小生因一日团观路程，初步客店，故而在此两地歇息，不料困倦入睡。此次时来，你府上不才出里。真是。请问家住哪里？姓什名在？到此则在哪？老先生用笔。小生我愿的宋家大陵园，那有门的思乡哎，心灵三思叫齐文新。新文新，此次来我的外甥来了。外甥啊，你好生生我请我去。老人家，你听错了，小生名唤一文学。老爷是一门酒，一相公。一文信，西文信，一时之差，倒是老夫听错了。老人家，请过来。同志，请问你家老先生姓什名谁？我家老爷乃是大名鼎鼎罗朝龙老大人。哎呀呀呀！原来是齐郎的母舅来了。罗大人在此，小生有失礼仪。大人在上，受小生一拜。哦，不怪道，快快请进，来，请来坐坐。叶大人。我真家貌齐文学，不想来了不真过去，我要向上天诉衷情，还需要
不给平来平，我见他彬彬有礼，少年郎温文尔雅，多尽心啊！老爷，一文酒，一相公。一文信，一文信啊！我问你，堂上父母哭几载？父母不在等月圆，同胞手中有几位？我是无继母的天神神，是今欲望何此去？四海飘月天下走。不理他，孤大一人少可怜。太老夫女我叫曹富贵，我见他平老是人爱，一月不是那西的亏。西门庆，老夫有一事同备。老大人有话请讲。我看你，我怎么样啊？不是也罢，不是也罢。老大人，与我们再说吧。此事太当得了，太当得了。老人家不必多虑。此次老夫出意了，这老夫年近挂甲，常负此行，一月留一位西厢，不知你意下是何？这千里琳琅真白月，天上掉下个情决绝，今日好梦千钧夜，送我的当中小姐，此番跟他上京去，我的新郎母去世。
念着是落落大方多温文，彬彬有礼花中肯，真不愧名门后代有家教。我与他也是今生有缘人。念着字，年轻一位东洋人，年子年中不文好，真叫下官见杀人。都是义兄父母亲，家有王婆妻。一月喜在心，这儿给人明白夏师兄当年领教学呀门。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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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谁家再有不孝子，养儿不教。上进，啥子与你沿着比，政治成就比吉林。令老你有一诚心，他人定说上清言语，更可惜家中还有一小女，这可惜你把外面当好人。叶先生哪里往来？难得林儿一笑，他在照顾公朝下去，叶兄弟们你如不无权也。好生好生，叶兄请过来。与我进教，我这领导苦正分配，上面婚配，必正分配，必正婚配，小弟有言，真是难以启口。哎，以我自己为什么话不可实际，情色不保？是此是我在言了，请讲。小弟有意将小弟的终身许配琳琅，不知可高攀得上？为了我儿婚事，是我心里一件大事。既林儿请求，小弟我求之不得。此次你我相在一起了，想在一起了，一起了，想在一起一起了。了啊！儿啊，你不在儿童在亲，亲自事情举起情，真是可惜与苦。小弟弟爱梦。
好，儿啊，快过来，接过永武大人。永武大人在他，小婿拜见。你是亲戚，你是亲戚。哎，叶兄，此次你我应该去请我相称。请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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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请我吧！请我，小弟现在东张跨西，正来平生得到花事业，待我即将真命满载，为尊佳期，正配。有劳请我，此次请你演戏早做准备，再来我家迎娶。一定来。到时送弟弟他情绪来应，配来应，这招婚事真挑剔。你的表兄来了，快承迎。有请。拜见舅父啊！外甥儿罢了。阿弟，年兄，自己的表情怎么还是年兄？来，我替你们相识。我们早就相识了。是的，这位表弟好像在哪里看见过似的。我们不是在今天知道已经见过面了吗？对，是见过面了啊！那就更好了，真是一起事故啊！我一见表弟就觉得面熟，是好像在哪里看见过似的。一个早已相识，一个迷人的很。你们表弟兄真是有缘哟！有缘千里来相会。我名声北下究竟，你们表弟兄俩在四方长待，多谢舅父。表兄请，表弟请。
文化大家同喜。请。请问表兄，夫妻有此？家具松江。松江倒是个大地方。小地方。好地方。哪里？表兄，想你爹是灭军，得的是刘，小弟不胜钦佩。哪里？本有刘兄独自几天，也好当面领教。好。正来小弟当面领教。好。正来小弟身有要事，不能奉陪。表兄啊！今日下为是王阿弟，早日分水落东那西。你我兄弟从相见，一见是故黑头鸡。表弟呀，愿我匆匆与分水。小弟我身有要事到河南去。表弟，你到河南去做什么？我们表兄说，小弟到河南嘛，是成亲去的。瞧见了啊！瞧什么？女兄也是到河南去啊！表兄你到河南做什么去啊？实不相瞒，女兄我也是到河南成亲去啊！瞧见了，这真是有法的，瞧见了。不知表兄定的是哪一家呀？不知表弟你又定的是哪一家呀？是请我家有吴大人啊，有你。你请我家有吴大人啊，也是大大的有名啊。你家有吴大人，姓什名谁，做什么的呀？你家有吴大人，姓什名谁，做什么的呀？我家有吴大人，乃是兵部尚书查铁彪。咦？我家有吴大人也是兵部尚书查铁彪啊！那么你娶的那位小姐叫什么名字啊？那么你娶的小姐叫什么名字啊？我娶的那位小姐嘛，是兵部尚书查铁彪的女儿嘛，叫查兰英啊。不得了啊！为什么不得啊？查铁彪的女儿查兰英早就许配了我了啊！请问表兄，河南有几个查尚书？一个。那么有几个查兰英？也是一个啊！这就不得了！查兰英小姐明明许配给我，怎么又会许配给你？这个。请问表兄，你是在人之子，哪个为媒？那么表弟我们乃是有吴大人亲口许婚，弟弟之子。表兄，那么你我是呀，讲啊，这讲我是我说得出口呀！说了出来嘛，也好与他们去评理呀。表兄不是，小弟告辞了。表弟来，请坐。哎呀，我的表弟呀！当街真为好表弟，女兄与我有三
看的呀，三才来在怕表的要见笑，家我女兄是困不起。你我是同苦好兄弟，小弟真为了见笑你。既然表弟能见了，女兄将在今来告诉你，我与那河南差小弟怎么样啊？怎样？我与那河南差小弟，你常小姐，哎，到底怎么样啊？我与那河南差小弟。哎，表兄不是不讲，小弟告辞了。哎，慢，表弟，那么你与查小姐，哎，到底怎么样啊？哎呀，我与他三妹还是表兄你都是自人不知啊你，此贫众生少离你。女兄在为了告诉你，河南外归娘我妻。表兄说话太荒唐，从古至今不知理，小姐终身许配我，真是天时良缘称心啊意。我盼他求他都来不及，真可不到河南去。我说表弟呀，你金榜题名少年，外婚一事你何太急？大灯会，小灯火，同我化作真佳期。他那里娃儿他就是李健，我这里二胎葫芦少之一。啊，表弟，来，请坐，请。请，来，表弟，你可记得有这两个古人，哪两个？当娘女婿？哦，这是眼人啊！那当娘女婿所娘地位岂不流离？哦，这是没得言，此次说来他们娘的好，娘的好啊！好啊！既然是娘生地位娘的好，我与你要一个人你啊，表弟呀，我是他来，你是小弟娘兄来一苦意。别的事情我能依，这件事情是难杀你。谁与夫人娘地位，是妻子娘人不是你。哎呀，表弟，你三公则归明天下，我在此生无家
随我这剩下孙儿做表记，小弟心意我生子，岂肯与你结连理？他岂肯嫁给你哦？我看你心思过因我呀心，真想说怎能做平？曾经我是父母之命，没眨眼，我是名正言顺、堂堂皇皇、吹吹当当去拜天地。他那里是越说越喜越得意，我这里是越听越近，空心喜呀。我是破了这戒，他不陪娘。表弟，你当真娘是不娘？这怎么会娘？你当真不娘？不娘，果然不娘。女相公，你要怎么样啊？也好。女兄我必有一事去表定你。哪里去啊？我要去寻死啊！你真的要去死啊？我真的要去死啊！好啊，你去一死，成全了我正好到我们去打天地。
就是笑什么？笑什么？笑什么？真正岂有此理！我说他何能差？他就是差什么？差什么？差什么？真是从我说起。我说他一声笑，哎，他就是笑什么？笑什么？笑什么？真正岂有此理！你难道真的是蓝颜小姐吗？你是蓝颜，是蓝颜，你是我的妻子。你说是妻就是妻。小姐，你这位女扮男装，大此啊！是为来为去，还不是为的是你呀！自从归往两分离，望穿去岁看家去，谁知道娘亲叫我须长家，我只得女扮男装奔京里，那途中巧逢你绝不记着命令为后意，我为你闺中女儿扮男子，我为你历尽艰辛必心机，我为你常常生活不放人，我为你一女今朝三，儿女婿，我为你跑对路面离家乡，我为你孤身漂泊在异乡里。小姐，为母来拜为我害你受苦气，怪你父母太糊涂，一女今朝三女婿。为你举母老一婚，如今君在正门的，心间自在大人天。
你得罪了表兄？没有。你欺负了表弟？没有。我明白了，你们表弟兄俩金口高中，在四方场内都赢了几杯，你这是酒蛙了。哎呀，外甥啦，不饮酒嘛，就少饮几杯哦。并非生儿酒醉，这是大红领队呀！哎，生儿上月儿退花，家庭新贵为王堂。大红领队这武器，戏弄老夫听不杂。并非生儿19啊，此话说来何尝他？好，有话起来慢慢讲，一天到一不跑都别救我！叫你讲你不讲，叫你说你不说，你们不是不讲，我真的要生气了。姐夫，你看一看，他是谁呀？你问他？他嘛是你的表弟，是我的儿子呀！哎呀，他不是你的儿子，他是我的妻子。外甥啊，你这发疯了！姐夫，她确实是个女的，自杀不幸，请舅父察看。王天爷有
我要是早知你是个女的，也不会有亲人此事了。这是你父母一年三去，使我了解。这是你弟弟之子，你总不能不怪啊！我怎么怪得了啊？啊，弟弟。
亲的女婿，怎会不知啊？农心的女婿，进度为家报喜来，心得苦动老叫他称心为。他本是三月开花落本田，但话该是好不甜，恭喜他，万日落家明明子，四角相配青山。一包地饼一包钱，来嘛一顿要加包开。门到无得美良缘，你为我不见关系天真美。老爷侬不做鸳鸯不为son，我在家一家来终身配。你讲什么？我一家阿南个终身是派进口帮爱闯你来的。哎呀，夫人，你既要招亲，为什么不提醒与我商老爷量？老爷，侬既要许婚了，为啥不早点回来呢？陆家将定就要来娶，家得种美人来采过婚来。我是一家之主，女儿的终身应该由我做主。阿南是我养的，阿南的终身应该由我做主。由我做主，由我做主，由我做主。贤道为啥嘎年老？原来京城阿不到，你是发现阿不掉你妈娘？小畜生，困境你就烦恼。我要阿不掉，侬今朝一路回来，阿是路浪向多吃了辣椒，火气大嘞。关键你此去我，同妈娘就吵。畜生，你哪里知道？你娘做的好事，哎呦，不见得让妈娘做啥个坏事了。她不依我商量，将你妹妹的终身许配曹家了。哎呀，许么老早许了，吵么吵一做啥？阿青，过来，妈娘叫我。哎呀，阿青哎，哪点做个好事呢？哎呀，不见得阿伯爹也做啥个坏事。那你家那阿妹的终身许配不了陆家嘞？啊？哎呀呀呀！许配不陆家，唱家陆家，哎呦，难说好不香嘞！这都是你的不是，弄么不你的不是，你的不是，你的不是。不要吵了呀！那，我阿妹来了，屋里向大家还好商量商量。哎，现在我妹妹都不来了屋里，那就是吵得来天翻地覆么样子，不吵了。你讲什么？哎呀，阿伯爹，侬还不晓得，我妹妹已经不来了屋里。怎么？老早逃出去了。好啊！你这个老不赢，送着来家抱着父子，今年个女儿都管教不知。原侬个老糊涂呢！侬一起半年不回屋里，里里外外侪要我照顾，侬都还要管我嘞！哎，阿伯爹，哎呀，侬管妈娘们呀，不要管了。张一到强女个瓜不甜，硬做个鸡要飞。就是侬阿伯爹来了屋里嘛，我妹妹还是要飞开个了。畜生！你妹妹出走为我不去摘。哎，侬哪里晓得我不去摘？请了几个月来，并无影踪。难道就罢了不成？这怕也不成，吵架得中，媒人来催过婚来，侬看哪个办啦？看你怎么得了我！那么是等侬回来商量的呀。好啊！你竟将一个故事都泼在我的身上啊！侬尽管撒手不管，怎么管得了啊？你
过来罗文秀高中3名团伙。我立马新罗个女婿退回去。再说的，罗文秀是我的女婿，收家收家。哎，收不得个，收家收家。妈娘，那这个是俺阿爸爹做事，要学来呀。老爷，常以为高中2名榜哎。我家没有姓常的女婿，退位。大人讲个常以为是我个女婿，随我来。退位。阿爸爹，那这个是俺妈娘做事，也要学来个。官府过来徐文秀高中头名上元。又来一个，女婿一个接一个，俺都一个比一个多啊！哎，妈娘阿爸爹，哪晓得头名上元几分秀啊？不知道。哟，这名讲起来，说不定就是俺妹妹自家。不去关于我也得学嘞。妈娘，哎，那不要搞错啊！那一是头名长远，俺都才比伊拉大，让儿子学来过起来，让俺们也好光彩啊！3丁家就见啊，3丁家，哎呦，头名长远，后名放了3名分火，哎呀，不像啊！妈呀！哎呀，阿伯爹，妈呀！哎呀，今朝来了3丁家，我的那想呀，闻起身了。哎呦，阿伯爹。有请，有请，快请。3位爷纪念你亲手。3位爷是有主不知，我家只有兰英一个小女。什么只有1位弟弟？是只有一个阿囡啊，是只有一个。我比英官在下，在罗网络相难高，亲人须分与未婚，儿大人笑。也是哪里话来？老夫不想未婚。这就哎呦阿三，我3妹落平里你到，早与你家结姻好，亲自许婚又归婚，立法纲章排过道。你去放心，老婆婆既然做子嘛，就应该是我孙，这就好啊，岳母啊！我与小姐的来妹，定应要比他们早。今日了巧心与女亲自外归进来教。
还喜欢商量什么？侬这位团伙老爷请过来，我倒要请命啊！侬，侬这位团伙老爷，我倒要请命侬来。哎，侬是啥人做主，啥人为准啊？我是岳母大人亲口许婚，弟弟做主。哎呦，跟侬非要结得个呀！既然俺阿伯家亲口做主，配不来侬，哎，跟俺阿伯家总会得侬霸道啊！侬这位方案老爷，我都要请问侬了。哎，根本侬是啥人做主，啥人为准啊？早就说过，我有3妹6品，有岳母大人亲口做主。哎，跟侬更加非要觉得嘞。既然俺妈娘亲口做主，配不来侬。哎，俺妈娘是生我算数啊，跟俺妈娘总会得侬成亲。你好不也？这个还有一个来了，来，侬这位状元老爷请过来，我都要请你了啊！我哎呀，根本侬这位面熟马上的状元老爷，哎，这侬是啥人做主，啥人为准啊？我是小弟亲口许婚，有着丞相算会。丞相说，来大嘞！原来这个里面我还有这个道理来了呢。好，那么侬这位面熟马上的状元老爷，侬也不要紧，既然丞相孙可以为证，哎，这侬就得丞相孙去霸道。你怕我也好难也。一女三婿竟有此事啊！弟弟，今日应该与儿成亲啊！年罢，今日应该与我成亲，那就不应该与我成亲，应该与我成亲，三位不必争吵，面上三家无亲，请到花厅歇歇，因为儿老伤你。哎，这不好的呢，这么拿3位老爷跟我来啊！花厅去啊！二位请讲啊！我本姑父来拜望，在丁家平民徐高sang，此人究竟从何起？有的是我心风堂。要命！昨日开龙堂，许婚不
的话呢，婚大事应该由父母做主，媒妁之言，啥有女儿自己做主，岂比言教他人？请问你兄你嫂，那婚姻大事，与你做主，还是与你做主啊？由我做主，由我做主，由我做主，又不可开讲了。我看这婚姻大事，还是让陈女自己做主的好。这个，要是小姐私定将婿，岂不是两件勇强？美满音乐，与我不可啊！该我倒是不错的。好，既是此，请出陈女早做听得。这个，哎，呀！聂兄，事到如今，家丑只有未央了。哦，我家女儿已到侧府外了。像是一女三婿，难以了解。果然是陈女不在吧？你实在蛮难哎。我知道陈女女儿在修嘞。是。好，这件事一切由我来调定吧。拜托聂兄。衙外们，我是小姐下来，看去。有请三位。三位，我有二老少爷平无他好，只有炮酒定亲，不知三位意下是何啊？我家一女三婿真正不亲。自古不知季节，岂比上了三家五妻？岂管炮酒成亲，倒也死的。死的的，上要呀古人，倒也死的。好，二位在都倡议着，那么你呢？此律在上，别无他法，也只有是此了。好，一为定，不可反悔；一为定，不可反悔。此次先出小姐，炮酒定亲。哎，咱们米里马拉准备来瞧。一直来，二位，小弟专心。看来我与小姐无缘，大丈夫言出日山，日高配。去了一顾，我就多了一些希望了。
就是一哎，妈娘，哎，那今朝是阿妹泡菜酒，还是侬泡菜酒啊？都管。阿妹，把这种菜酒泡出来，一、二、三。哎呀，也不中意，搿么青龙帮哎，也跑开啊！我三妹罗平阿里总以为菜酒已给我来点，恰心不中才意外。还听着我生气，无奈的是好日子，你的记得是交情，放眼着临在70年，每正拼命逢问你，给着辜负了陪他里，老太婆也是没办法，只有美丽最美丽。常言人，像你这样才貌上进，无须没有演的交情。我们皇室求你做乘龙驾婿，我理不尽呢。去小脸。这哪里是取笑？那你要是用得着老夫，我倒愿意为你处理。多见面吧，是此子儿高推。我送你老爷。留来成龙嘞，梅姐有不服？慢慢讲，不要高兴的拍照，还要问问啊阿囡嘞。婚姻大事应有成语事听。阿妹，弄到底哪个我？小姐来了，小姐来了。阿妹来了，现在阿妹来了。
哎，生儿要向你何事了？曹大相公要做梦嘞！大舅，你休要取笑。参年兄，万岁爱在性命，与世为婚，今日王道吉日，就让他们成亲吧。好，点起龙门花烛。好，咱们你里马拉准备来去，大家欢喜啊！送着龙啊！